自从九月间爆发所谓的官说案以来，要求检察总长黄世明下台的声音就没有断过。不过黄世明坚持，除非一审有罪或者是被弹劾，他才会下台。今天监察院召开审查会，审了一整个下午，最后弹劾却没有通过。听到了这个结果，有立委表示错愕，也有立委说尊重监院的决定。监委提案弹劾检察总长黄世明，但是经过审查会讨论之后遭到否决，没有通过。大家会质疑说，是不是跟张同龙的案子一样，高高举起，轻轻放下？最后监察院的这个弹劾只是变成黄世明金蝉脱壳、船过水无痕的一场大戏而已。立委说的讽刺，但也透露出对监察院的不信任。更有立委听到结果之后表示相当错愕，太错愕了，真的是太错愕了。真的废掉监察院就算了，连这个东西都没有办法处理，那我们还能期待什么？我们国家的机制都没有没辙了耶，我们也只能从国会的修法跟预算的部分去处理了，真的千人大怪兽。这个我们不方便的，我们还是尊重监察委员的审核的权利啊，到我们也不能说他没有达到弹劾一定要监察院弹劾，这样也不好，我们还是要就事论事。不过也有立委表示要就事论事，就算弹劾没过也要给予尊重。特侦组风暴看来将会再掀波澜。 UDN TV 张崇敏、朱其瑜台北报道。